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知名，新年好呀！祝大家今天开工的第一天，看一下市场，咱们这边市场人还是挺多的哈。我们的小伙伴已经开始工作啦，今天就先在市场上班。市场每年必备的这个红包跟大吉。每年开工都有的哦。新的一年，知名在这里祝大家开工大吉大利，生意兴隆，财源广进，事事顺利，年年有余。2024，大家一起合作共赢。